妈，这次玩得开心吗？嗯，开心，特别好。你三奶奶让我谢谢你，让你有空的时候上贵州去玩，她要好好接待接待你。三奶奶太客气了，下次啊一定登门拜访。她就那么一说，你就那么一听，有时间再说吧。好的。我有个事儿要问问你们俩。那天沈侯那个女朋友说的那些话是真的啊？妈，您是更愿意相信一个陌生人说的话，还是愿意相信您的女儿跟女婿说的？那个女孩叫吴倩倩，是小陈的大学同学，她嫉妒小陈比她优秀，还害过小陈丢过工作，现在又跑来胡说八道。谁家孩子这么没教养？那当时怎么不告诉我呢？你要告诉我，我就替他妈好好管教管教他。在家里那么厉害，窝里横是吧？现在在外头被人欺负成这样，也不敢吱声了。妈，都是些无关紧要的人，就别放在心上了。现在不是有我吗？不会再让小陈受欺负了。给你爸烧完香，少带着球呢。谢谢妈。谢我干什么？给孩子求的。哎呀，收起来，放在钱包里头，平平安安。每天都带在身上。谢谢妈妈。来，妈。哎。我怕您跟我和小陈在一起住不惯，所以就租了一间公寓给您。我跟小陈就住楼上，楼上楼下很方便的。哦。哎，进来随便看看吧。这边风景特别好，你看那边就是外滩，好漂亮啊！陈先生回来了，玲姐。哎，妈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丁姐，她也是我们老乡，不仅会说家乡话，还会做家乡菜。我从美国回来，都是丁姐照顾我起居的。严太太您好，哎，陈先生说了，我比您小两岁，您叫我小丁就行了。谢谢啊，你太客气了，让他照顾你们俩吧，我自己照顾自己就行。我在上海也不大过得惯，等他生完孩子我就回去了。妈，这是他的一个心意嘛。妈，以后归以后嘛，至少这几个月让丁姐多关照关照。哎，平时我跟小陈都要上班，总得有个人陪您说说话，带您出去逛逛吧。而且我听小陈说，您以前唱戏唱得特别好听。丁姐刚好是个老牌戏迷，你们可以多交流交流。对对对，您呀，以后多教教我啊。严太太，来，我带您看看您自己的房间。我叫刘清芳，你别叫我太太，我紧张。那我就叫您芳姐，啊，芳姐，来，我带您看看您的房间，我都打扫好了，床单都是新的。您看看还有什么需要，咱们可以到楼下超市去买，特别方便。您再看看这边，这边是卫生间，还能泡澡。放心吧，嗯，别担心了。妈呀，住习惯了，就不会总想着回去了。让你烦心了，但是房租和丁姐的费用我来出。不用，丁姐不单只负责这里，楼上也要负责的。那。费用就咱俩一人一半吧。我收东西去。
姐，哎，我来帮你吧。不用不用，哎呀，您快去吧，不用您帮。又是醋。哎，您没事吧？这醋味太骚了。来，快喝点水。没事吧？哎呀，程太太，您就好好等着去吃吧。啊，你别在这儿了，这儿油烟味太大，快去吧。哎呦，啊，那就麻烦您了啊。您就别客气了，您快去吧啊。好，来。程先生，吃饭了。程先生，程太太，咱们小区啊有个老年活动中心。我听说啊，我听说啊，有一群票友天天聚在一块儿听戏、学戏、唱戏。我想着呀，明天带着芳姐一起去报个名，你们看可以吗？好啊，这样妈还能多交一些朋友，平时就更不寂寞了。哎，啊，那你们就先吃，我去给芳姐送点馄饨去啊。丁姐，你们回头去注意安全啊。哎，还有就是麻烦您提醒我妈得按时吃药。陈太太，我看着芳姐精神状态挺好的，不像有病啊。那个药能随便吃吗？她是原来生过病。现在吃药就是为了巩固和预防，反正您就提醒他当保健品吃，好吗？哎，没问题，放心吧。啊，辛苦你了。那我下去了啊。哎，其实啊，没什么好担心的，社区活动很安全的，而且还有丁姐照看着妈呢，至少是好的开始。谢谢你，芳姐。哟，这蓝牙弄明白了？还行，挺简单的。那是芳姐您聪明，快来尝尝我的手艺，馄饨。好嘞，哎呦，哟，个儿够大的，来喽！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来来来，我来，你去拿个碗，去去去，一块儿吃。哎呀，别一块儿吃，快去呀，快！好。哎呀，你们母女俩都太客气了。刚才在楼上，程太太也非要帮我的忙，但是她闻不了厨房的油烟味儿。我来，我来，没事没事没事，我来加点汤。我看着她呀，又吐了。哎呦，我看着人家别的孕妇，人家都长肉，就是这程太太，眼见着往下掉分量。从小就不好好吃饭，你给她多煲煲汤喝，给她补补。对对对，孕妇喝汤啊，这宝宝也能增加营养。嗯，怎么样？荠菜馅的。嗯，好吃。嗯，要配上茶叶蛋，嗯，就更好了。你让我做，尝尝我的手艺。嗯，好，好，好。嗯。嗯，好吃好吃，嗯，好吃就行。芳姐，您干嘛不上楼跟他们一块儿吃啊？嗯，这天都冷了，我把馄饨端下来，都凉了，老吃凉的也不好啊。新婚小两口，他们自己过去吧，各过各的，自在。那倒也是。